本片由双子星有线电视赞助播出。嗨，思然姐姐。嗨。嗨，这间是什么地方？哦，这个是我们的配音间。配音间。对，要不要这样看？好啊，好啊。啊，这位是。嗨。嗨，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录音间吗？这是我们公司的比较简易型的配音间，然后它配音间的话，就是有看到四周都是长得很很多那种泡棉材质，它这样摸有点就是软软的，它就是负责在隔音跟吸音用的，就是阻绝外面的声音。那因为现在我们有开冷气，所以会有冷气的声音。那就是如果说我们冷气关掉的话，其实在配音间里面空间的声音都蛮安静的。会需要这样，是因为如果你没有贴这些吸棉，你在这种空间里面配音有时候会回音，会很严重，所以这样不太好，就是效果不好。是在使用上会比较不好。然后像是我们其实没有说像可能电台他们会用的设备比较再复杂一点，我们就很简单，就是单纯的只有使用麦克风跟屏幕，就苹果的电脑这样去使用。那我们在使用的话，其实就是像博弈现在准备好的，那就是在那个电脑前面，然后把麦克风跟录音的软体打开，然后它就可以就是我们配音有一些小秘诀。就是会需要一个拳头离麦克风1个拳头的距离，这样就是你的口水声比较不会跑进去。今天的采访内容的新闻，那我就简单示范一下。好，那我们就是会开始录的时候，我们就会按那个 record 嘛，然后就直接开始。中华基金教育是咱市教育局几年来努力的目标之一，希望学生会使培养一技。哎，这很难，我真的没有办法。好，帮你剪掉。帮我剪掉。帮你剪掉。你会不会真的帮我剪掉？哦，他还在顺稿嘛？那我们在配音的话，其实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你在进来之前，因为其实这个很多人在用，像我们刚前面还在等其他的记者同事使用完。那一般来说，大家写完稿之后，他们会在自己的位置上，或是找一个安静的小角落，然后会去顺稿。那他顺稿的话，就是希望能够把稿子念得很顺，那进来就是录制时间上会比较快，就比较不会占用到其他的时间。应该是这样。对，没有，就这样。就是这样了。配音间就是这么简单的地方。没有，不可以这样讲。没有，我们的配音间，我们的配音间就是这么简单单纯的地方。麻雀虽小，但是五脏俱全。对，该有的都有了，该有的。对啊。对，好，就这样吧。OK，拜拜，拜拜。